李凡，你别冲动，有话好好说。我说，王爷，有什么话跟和尚说去吧。李凡，别给脸不要脸！这个月的庭费呢？没有人时，把你的青梅竹马叫来给我。也行啊！穿越修仙界3年，没系统，没天赋，没跪求，身为理科状元，居然要在这里受文盲的气！哑巴了！再不说话，老子废了你这双眼睛！这该死的看脸世界，别跟绝灵一剑，我这还弄够了！我的眼，弄死他！给我弄死他！疯了！里面是绝灵时刻，进去的人3天内必会溃烂而死，连骨头都会化成水。老大，那里边邪门的很。守在这儿，我就不信他为了躲债，连命都不要了。与其被这群渣子羞辱着死，不如拼一把。传说这里有一把房主魔剑，历代师徒拔剑的天才，回家后都得了怪病，头发脱落，衣服溃烂。不对，头发脱落，衣服溃烂，这症状怎么这么耳熟？这种烂瓜，令人作呕的金属儿，这哪里是什么诅咒魔剑？听众的9235复制精品，而且看着7轮克服的辐射强度，简直是裸露的反应堆。警报！检测到致死级辐射源，条件达成，最强物理修仙系统激活，宿主绑定成功，获得特性辐射免疫，能量转化。灵力，我是何能？新手任务发布，任务目标拔出油光剑，任务奖励核能剑体出铁，失败惩罚立刻遭到致死量辐射。李凡，你小子别装死，再不出来，我就放火把这烧了。大师兄，这是你逼我的。这个世界的修仙者对真理一无所知，既然你们信奉力量，那我就给你们一点小小的空间震撼。哈哈，给老子！这废物居然活着出来了，还拔出了那块废铁。老高，这个距离你已经是个死人了。根据盖格计数器显示，剑石3米内是重度污染区，10米内是急性发病区，这蠢货正好是你。拿块废铁当剑，连刃口都没有，你想笑死我？给我上！把那块破铜烂铁抢过来卖废品！呀！我的灵力怎么溃散啊？好晕啊！这不是灵力溃散，这是急性辐射综合征。血仇，天有一击！超烫，我的脸！血蘑菇，这叫恶力，文盲真可怕。这就是接受指的威力吗？不需要灵力驱动，只要把这块高辐射矿石往人脸上一抖，人就得了。外门重地，禁止私斗。赵高，你这狼狈样，也不怕丢人？你手里拿的是那把不祥之剑。苏师姐，李凡入魔了，他用邪术害人，你看我这脸都烂了。李凡，放下武器，你可知这把剑已经克死了7任主人，靠近他的人都会死得很难看。苏师姐，外门出名的高冷御剑，腿真长，可惜不懂物理，系统显示他的护体灵气只能阻挡30%的辐射，再聊下去他也要掉头发了。苏师姐，此剑并非魔剑，乃是上古光之巨人遗留的神器，只有身怀大气运者才能压制他的
狂暴之气。至于赵师兄行事坏事做多了，这是遭天谴了吧？既然你没死，那就是机缘。但10日后的外门大比，会有长老亲自检查弟子修为。你若是练了邪功，我会亲手把你的头拧下来。你好自为之。10天，把这块核废料改造成真正的武器，足够了。东西不是太强了，虽然我免疫，但我以后还是要娶老婆，总不能身边的妹子都变成秃头吧？苏师姐那头黑直长要是秃了，那真是修仙界的巨大损失。警告：检测行为，宿主尝试制造屏蔽装置，当前泄漏率99%，环境评估，方圆100里的母猪已有不孕不育征兆。建议方案：寻找重金属铅或高密度深海玄铁。我也想用玄铁，但实力不允许。看来只能去资源处碰碰运气了。把这上面刮下来的废料搓一搓，应该能忽悠不少钱。外门李凡，又来卖破烂。上次你捡那个自爆符根本就点不着，赶紧拿着你的垃圾滚！钱长老，这次可是好东西，真正的传家宝。这可是夜明珠之精，不用灵气驱动，永恒发光100年，放在卧室延年益寿，送礼佳品。其实是油光剑上刮下来的粉末搓的高辐射球，谁放卧室谁升天。哦，竟有此物！嘿，道长竟然有一种微麻的触电感，好充沛的能量，果然是宝物。那是因为你的细胞正在被伽马辐射疯狂屠杀。开个价吧。谈钱多伤感情，我要墙角那块压咸菜缸的黑石头。那块废铁好，成交。有了这块铅，就能打造皮油剑鞘。大比那天，我要让所有人知道什么是口径即正义，射程即真理。是王腾师兄，听说他已经被内定为亲传弟子了。这就是筑基期强者的气场吗？站住！你背的那个东西灵气波动很怪异，拿出来给我看看。罗盘显示这是吉凶之物，莫非是魔教法器？若能上交宗门，这又是大功一件，甚至能换取1枚筑基丹。师兄，这是私人物品，不太方便吧？外门弟子的命都是宗门的，何来私人物品？既然你不给，那我就自己拿。危机预警，战术建议开启全功率辐射模式，致死率100%。你想看，那就拿去吧，师兄。算你识相。不过作为师弟，我得善意的提醒你一句，这把剑的上一任主人好像是三叔公的二大爷吧？听说他死前不仅全身溃烂和假指塞露，那满头的秀发更是掉了一根不剩。胡言乱语，那是走火入魔。师兄，你最近是不是感觉发际线有点后移？早上起床枕头上头发变多了？你怎么这叫辐射性脱发，此剑威力太大，现在拿去，你那引以为傲的满头黑发，不出3天，可就真没了。滚开，死秃子，太刺眼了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王腾，你要是不敢拿，就别挡道。外门大比在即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妖言惑众，我只是不想沾染晦气。李凡，算你走运。9天后的大比，我看你拿什么跟我斗。要是这破铜烂铁不能助你夺魁，执法堂的刑具等着你。不过王腾这种筑基期高手不好忽悠，光靠吓唬撑不过大比，我需要帮手。仅仅一把剑还不够。判定结果：宿主智商碾压成功，奖励线索：宗门废弃书库底层藏有上古神魂操纵术残卷。神魂操控，听起来像是自动化脚本啊！走，去捡垃圾，给这个剑装个自动导航系统。
带上忘情神魂玉物真简，名字倒是挺火。哎呀，小伙子，那本书没用的，别白费力气了。大爷，这可是古籍，为何说没用？那是300年前一个疯子长老留下的，里面的文字如同天书，伊夫、艾尔斯、瓦欧循环，根本没人看得懂。以前有那门天才非要练，结果练得脑子短路，见人就重复喊什么哈罗沃德，最后都疯了。你他妈哪里是天书啊？这分明是人工智能系统与配送实战的周接版。所谓的神魂烙印就是写入底层代码，玉物灵力就是电力驱动。那个疯子长老绝对是个资深码农。放回去吧，这玩意儿就是擦屁股都嫌硬。不，大爷，这本书我要了。5块零食，谢绝还价。哎呀，现在的年轻人正道不走，非要学这种歪门邪道，迟早练傻。高阶编程语言伪装版技能转化成功，恭喜宿主习得傀儡编程 LV1 当前可制作单位人工智障初级版。太好了，只要有材料，我就能制造出一个只会执行死命令的杀戮机器。谁说修仙要自己动手？既然无敌油光剑，再来个终结者不过分吧？断腿的黄铜狮子，核心完好的生锈铁甲人，这哪里是垃圾堆啊？这分明是我的兵工厂。出来吧，我的人工智障！看到吧，修仙小镇，跟界革命开始了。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。没有核燃料，你只是一堆废铁，但在我手里，你就是移动的切尔诺贝利。系统重启，能源核实，由235同位素电，正式进入2万年状态，全功率待机。好家伙，这动力太猛了！你就叫铁柱吧。指令：保卫小院，击杀一切未经许可的入侵生物。什么人？李凡，听说你小子捡了本破书，还在资源处骗了块黑石头，赶紧交出来！钱长老说了，那是违禁品。哟，弄了个破烂当保镖，这种垃圾堆里捡来的破铜烂铁，我一根手指头就能。铁柱，那是测试对象，处理掉。指令确认，清除有机垃圾。找死！烈火掌！什么？我的灵力被吞了！警告：遭受低能级攻击，伤害判定，反击回普通。好强的力量！不过有个巨大的 bug， 剑插在他身上当电池，我就没武器了。如果我拔剑去，这铁柱就成了摆设。战术警告：任务难度提升，大比环境，多名敌人同时进攻，当前状态单一核心不足以支撑。我需要第2块核电池。不对，是第2把魔剑。我记得外门传说里提到过，那把房主魔剑其实是子母双剑。母剑既然在深处，那辐射量起码是子剑的10倍吧？那岂不是传说中的真核反应堆？这次不用肉身扛怪了，铁柱，只要不是电路烧毁，这点辐射对你来说就是补品。根据宗明野史记载，当初坠落在这里的陨铁一分为2，一把在地上，就是我的油光剑，另一把沉入地底，辐射更强，被称之为灭世煞星。普通修仙者连靠近第1把都会死，但我要搞个大的。高能警报：减速目标以下500米，辐射强度12000毫西弗每小时，成分分析高浓度油画，接近武器级风度。12000，这哪里是矿石啊？
这分明是刚出炉的燃料棒，这种风度的油，要是拿来做武器……铁柱，开启挖掘模式。干得不错，铁柱。这里的岩石全部变成了玻璃状，这是瞬间高温融化后冷却的结果。不仅仅是燃料棒，这是引爆器。这玩意儿拿到手里，感觉在抹死神的脸。高危物质烧成镀油，负235关键块。致命警告：两块油矿石若近距离接触，极易超过临界质量。只要不超过临界体积，分开拿就是安全的。但如果我在大笔上把它们强行合在一起呢？那个画面一定很艺术吧？那小子肯定藏在下面，把洞口封死，给我用石头灌！我要让他活活的憋死在里面！想埋我？这种低级的土木工程也想困住工业革命？铁柱，抱住这个！抱紧了，我们冲出去！闲着吧，既然你想玩，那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做粒子对冲器。将功力输出，给老子推开这条路！那是妖术，绝对是魔教妖术！那一炮把后山都轰塌了，李凡那小子肯定连渣都不剩了，把他的名字给我划掉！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长老，时辰还没到。苏弘毅，你包庇那个废物，那种爆炸下还能活？我把这张桌子拆！谁说我死了？钱长老，胃口不错呀，但这桌子是公物，吃了得赔钱。鬼啊！我在基地待了3天，怎么可能没有化成水？苏时间报名。不是火焰的温度，而是一种直接灼烧细胞的刺痛感。靠近它，我的血肉都在颤栗。它变得更危险了。这真的还是那个外门弟子？发什么呆？修为天炼气期油层。油层？那是第几层？什么狗屁油层！我们要检查你的身体，还有你身后这个藏头露尾的家伙，要是带了违禁物品，立刻处死！检查？钱长老，你确定？铁柱，给长老敬个茶。这是……抱歉啊，长老，我最近练的这门火系变种功法脾气不大好，稍微一点火星子就是这种效果。如果强行检查导致我不小心走火炸了，这广场上几千号师兄弟可能都得给我陪葬。您还要检查吗？瞬发高温，还是无声无息？筑基期不，这是金丹期的手段。既然没死，那就大比擂台上见真章。你要是敢在擂台上引妖术，我定斩不饶。苏弘毅，给他登记，名字留下。李凡，别死在擂台上。放心，死的不会是我。不，钱长老，你格局小了，
我只想给你们这群固步自封的井底之蛙上一堂生动震撼的得物理课。哎，这个李凡他要干什么？拿把椅子干嘛？第一场，李凡对战金钟罩王铁。王铁，李凡，听说你在这个破烂禁地待了3天，就捡回来这么个破铜烂铁。我练的是金刚不坏身，刀枪不入，我看你怎么破防。铁柱去吧，开启节能模式，别把人打死了，医药费我赔不起。这是把什么挂了吧？这是个饭桶吧？这玩意儿能打架？看不起我，给我碎！给我开！警告：检测到物理打击，伤害判定0，反击方案高频运送刀。就凭你这也想？啊！我的裤子，我的嘴！王铁失去战斗意志，李凡胜。多谢师兄承让，看来你的金钟罩防不住我的小刀啊。那具傀儡动力源不对劲儿，哪怕是极品灵石，也不可能有这种瞬间的高频输出。看来他在禁地果然得到了妖法。少主放心，下一场我安排了3个内门弟子围剿他。既然是一堆破铜烂铁，那就把它拆成废品。我看那小子还有什么倚仗？没必要，我随手就能拆了这废物。这点程度就惊讶了？哼，别急，好戏才刚刚开始。就凭你那些破铜烂铁，也就能欺负一些菜鸟了？我去，这就是这家子弟的底蕴。去，拆了它！该死，铁柱的材料不过关，还没到硬扛法宝的地步。李凡，看到了，这就是底蕴的差距。外门终究是外门，你的铁废物已经稀碎了，现在你还有什么？乖乖跪下磕头求饶，我留你一具全尸。
哎呀，结束了。李凡终究是个哗众取宠的小丑。唉，旁门左道，终究难登大雅之堂啊。红衣，沉住气。你毁了我的杰作！你不仅是个文盲，还是个令人作呕的破坏狂。你知道吗？不管是修仙还是核爆，殊途同归，都要讲究一个临界点。四道灵头还在胡言乱语，去死吧！都给我起来！这是什么？为什么我的灵气在颤抖？那2块破石头，根据计算，这2块矿石体积加起来刚好超过临界质量5%。如果不加控制，这里会瞬间夷为平地。但我有系统，只要控制接触时间才0.1秒，那就是完美微型战术核爆。这足够把你这个所谓的筑基天骄打成夸克了。李凡，你敢！王腾，看好了！这是什么威力？好强啊！好强！战术和弦上效果稍微有点过头了。李凡，你竟敢在宗门大比使用邪术！长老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这是我自创的一次性天雷地火超度符，只是量稍微足了一点点。水，哎，王师兄，你的发型很别致。真多了。鼠子狂妄，毁坏宗门基业，重伤同门，老夫现在就毙了你！长老，这个时候杀人灭口不太好吧？苏后羿，这小子毁了擂台。大比规则只论胜负，不论手段。王腾没死，就是李凡留守呢。知且明鉴，我这人最是心善。带走这件事，知发堂接受。被女人的腿，被女人的直拳，真是敏锐的可怕。我的天柱啊！击败对象筑基期天将王国材料减100%，战斗评价毁灭级，核爆艺术，机体状态出号机，铁柱，损毁率98%，奖励解锁2阶段机体图纸线索。什么？还能进阶？4班的逻辑程序只能当活靶子，想要真正能打，我需要 AI， 我需要具备自主学习能力的神经网络。啊！记得那个程玄前辈在笔记里提过，他在宗门杂物回收站，也就是那个垃圾堆里，藏了一本万灵启智经。那哪里是什么经书？那分明就是神经网络算法导论。纯度归晶元，再发现氧化铜导线可回收，警告！修整，等死差不多。宝贝都藏在哪呢？藏的真深，居然用尿壶当封印。这哪里是修仙秘籍啊？分明是卷积神经网络的向前传播算法。捡破烂的乞丐也能赢我表弟王腾？原来是那个光头表弟的家属，怎么来送收发水的？嘿，牙尖嘴利，我要把你身上的肉
一片片削下来。该死，陆七七的念力这么不讲道理吗？跑啊！我看你能跑到哪儿去！不跑了。怎么？那是准备跪下求？赵师兄，物理课时间到了。烟雾弹，幼稚。这叫粉尘爆炸。还有一份大礼。李凡，我要把你碎尸万段！该死，只能逃，必须在被追上之前，把铁柱升级到2.0。检测到当前神经脑构造明起至今正在复写底层逻辑，进度90%。跑啊！就是跑到天涯海角，你也得给我死！下地狱去忏悔吧！哎，去！什么鬼东西？检测到敌对碳基生物，威胁等级高，自动瞄准系统扫描中锁定弱点，躲肾鱼穴灵力运转堵塞。建议方案：高频震荡破防。我的本命灵气，你敢毁了我的灵气！铁柱，起脸输出！警告：战术核弹头自爆折击启动，进去2。疯子，你身上居然带着那种鬼东西！李凡，你给我等着！渣子，哪来的核弹头啊？我都穷的只剩5号电池了。铁柱再强也是身外之物，刚才那一剑要是稍微偏一点，我已经被肢体了。在这个吃人的时间，我也要筑基，我也要掌握那样的力量。可是这副身体就像个漏勺，存不住灵气也是白搭。检测到速度实力瓶颈，筑基器线索发现，目标宗门藏经阁。宗门藏经阁。哎，快看，那个靠运气炸赢了王腾师兄的废物来了！运气？那种一次性的自爆手段用完就废了。你看他身后的那个铁疙瘩，丑得像个移动茅房。检测到低智商语言攻击，建议开启喷子模式。不必，燕雀安知鸿鹄之志。一群还停留在钻木取火阶段的原始人，又怎会懂什么是真理只在射程之内？系统解析失败，错误代码，原因唯心主义逻辑无法兼容物理引擎，评价狗屁不通。又是感应天地，又是冥想，这玩意儿连个基本公式都没有，全是玄学。吵什么吵？藏经阁重地，禁止喧哗。长老，有没有那种不需要灵根，不需要感应，只要有手就行，靠堆材料就能变强的功法？靠堆材料，那叫打铁。去，外门弟子只能在这一层，别在这儿捣乱。哪怕是理论或者是猜想也行啊，我就不信没有人研究过肉体强化的极致。行，那边那个落灰的角落，都是几百年来没人练成的疯子著作，你自己去翻垃圾吧。天剑入腹，这作者是铁卫吗？木舟产后护理，这也算修仙？检测到宿主筑基线索，信号源正前方桌脚下。桌脚。
金刚不坏神功究极吧？啥玩意儿？破除真实项目代号 MB 作战辅助系统补材料。骨骼，原来如此。陆基会打造人体基础，没说不能用金属来打造啊。等等，核心材料，需以前置流体记忆金属为基底，名为天外陨铁精髓。天外陨铁精髓，那不就是液态金属吗？这地方我去哪里找这种航天级材料？先回去再说。小子，那是垃圾堆，看完记得洗手。不仅是防御，必须把每一个纳米机器人当作是一个独立的逻辑门。精体隐藏在血管和毛孔里，战时瞬间覆盖体表，这就是全天候流体外骨骼战甲。主人，根据修仙界土著词汇库，这叫法边象力或者机身。那是封建迷信，我这叫钢铁人 V5.0 威力加强版。方案模拟中，纳米点阵完美，油光核反应堆就绪，记忆金属基底，天外陨铁精髓，流光银，停滞，缺少关键物资。该死，流光银这种航天级的液态记忆金属，我去哪儿给他搞？大半夜不睡觉，在这里画鬼画符。之前深夜造访，你这身打扮不仅防风，还很显身材啊！不想死就闭嘴。王腾的师傅赵长老出关了，他对你那个爆炸秘术很感兴趣，不出3天，你就会意外日走。之前先别管赵长老，你见多识广，知不知道哪里有流光银？你一个歪门弟子，要那种东西做什么？为了筑基，这是我唯一的机会。为了筑基连命都不要？流光银只有在明日开启的试炼秘境深处才有，那里九死一生。赵文道，惜死可以，为了追求真理，区区秘境，龙潭虎穴我也得去。你的颗向道之心倒是难得，这是秘境名额，但我提醒你，赵长老既然盯着你，秘境内绝对有这一届的筑基期杀手在保护。正好，我的纳米战甲还需要几个高强度的活体测试装。检测到主人心率加快，是否启动因人计划预案？那就战术布局，铁柱准备打包，我们要进货了。那铁疙瘩上挂的是什么？暗器发射头。李凡，秘境里意外很多，别走太快，容易没命。赵师兄，这叫国际友好问候，祝你早登极乐。你最好祈祷你能活着出来。传送开启。高能反应锁定，流光银，距离正北方3公里，建议速战速决。哪里是材料，这是我的钢铁人体验卡。这么快，还在身上装了 GPS。这回没有裁判，我看你怎么把擂台炸了。这种野外地图，当然要玩科技战。启动生化危机模式。小心，是剧毒红雾。心纹身，别碰到皮肤。这毒怎么是辣的？我的眼睛！我去，这他妈是辣椒水和胡椒粉！这叫魔鬼变态辣，师兄慢慢品尝。流光岩，整整1吨的液态记忆金属，有这个
那你战将就不算是渎职。啊，这就是所谓的看门。该死！全队的力量压制，无力抗性，在邓恩面前就是笑话。看来不需要我动手了，师弟。这头畜生会把你撕成碎片。我们只要守住门口，瓮中捉鳖。想当渔翁，做梦！记住，全干二战，预谋模式。哈哈哈哈！疯了，那是流光银，跳进去就是自杀。致命警告：重金属侵入体内，细胞坏死率30%，紧急医学启动。此为本人表藏的驱动团队培化程序开启。抓够了！用3秒真男人时间，够了！师兄，这头大家伙找你了！一凡，我操你大爷！你们在爆头！系统机体崩溃倒计时10分钟，建议专门是给自己做手术，和助阵。要么成神，要么成渣。注意突破进行中，当前阶段全身和粉碎痛处，流光地金属，疼痛等级12级，0×10。操！这是把老子放进小饭器里是打呀！就在里面，那小子吞了所有的流光银，呵呵，那是整整1吨的极品材料。趁他现在还没炼化，正在虚弱期，杀了人，剖开肚子，大家平分。赵师兄，那铁疙瘩看着挺凶啊，强弩之末罢了，哪怕是2阶傀儡，没有灵力供给，就是一堆废物。动手，我剐了李凡！警告：部队能量5%，弹药耗尽。高危警报：外部防御阵法损毁率90%，手机进度40%。警告：宿主将沦为人。又不是这啥对？快走，防御系统下舰。师弟，手术做得很辛苦，师兄来帮你解脱。这破铜烂铁的反应速度太快，硬冲太亏。机会来了！给我轰碎他！藏的倒是严实，怎么不做那只有3秒的真男人了？变成缩头乌龟了？下辈子投胎记得离我表弟远点。你那所谓的物理修仙，在绝对的境界和算计面前，就是个笑话。致命伤害警报：外部装甲损伤命垂危，当前筑基进度99%。这就是天才，这就是真理。懂了，还老子懂了。什么鬼？啊！
系统重启，筑基突破完成，肉体骨骼强度提升1000%，加载模组纳米外骨骼装甲天全形状态着装。这是什么怪物？赵师兄，你刚才说什么？绝对的境界压制！装神弄鬼，管你披了什么乌龟壳，老子照样砍碎！哎，我也送你东西！一击秒杀！这怪物，赵师兄可是筑基中期啊！忘记还有你们这群杂鱼了。既然来了，就都别走了。看好了，我只演示一次，这一招很帅。不行，现在的能源根本没有办法全力推动战墙，得寻找更可靠的能量源。那是什么怪物？怎么只有这废物一个人出来了？赵师兄呢？还有内门的师兄们呢？别看了，大概是信号不好，还在加载吧。加载？里面路滑，也许他们迷路了，也许掉坑里了，谁知道呢？别贫嘴了，赵师兄命牌碎裂，长老堂已经封了。师姐，心跳这么快，是在担心我？你还有心思调情？那可是金丹期的。杀我爱徒，老夫要将你冲魂炼魄！赵长老，金丹一怒，负尸100万了！能量指数1300，这就是金丹期的力量。谁娘？玉牌等不住了，我的防御阵法最多撑半刻钟，你快走！我用执法堂的名义拖住他片刻，你往后山基地跑，或许有一线生机。紧急任务发布，逃出升天。任务目标：前往古陨天坑。目标物品：上古巨载、星河飞舟。说明：300年前的先驱者遗留的星际快递，不支持7天无理由退货。星河飞舟，原来前辈留下的不仅仅是代码，还有这好东西。什么船？非洲？宗门的非洲都在库房，根本来不及。阵法要破了！师姐，帮我个忙，替我打那个老疯子一阵。我不，我要是看不见你逃出去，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放心，等我回来见你多方，顺便带你看一场流星雨。小鸟，就算逃到天涯海角，老夫也要把你碎尸万段！环境侦测报告：当前位置古陨天坑外围，磁场强度极高，飞行法器失效，灵力浓度混乱，辐射警告微量。天然的电磁禁飞区，难怪先驱者会把飞船藏在这儿。这地方的磁场强度，连弹制导弹都能干扰，更别说那些靠神识飞行的修仙者了。警告！沙尘正在侵蚀转动轴承，本机讨厌沙子，它们粗糙坚硬，而且无孔不入，建议开启清洁模式。忍着，等你进化到了纳米机体，就自动排异了。现在的任务是找那艘300年前的星际快递。二弟，看着细皮嫩肉的，是个落单的宗门厨。那个方盒子是什么法器？虽然丑了点儿，但上面的金属看起来成色不错，正好拆了炼制我的追魂钉。
大劫？就凭你们两个不知输送的货色？找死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把他剁碎了喂我的尸魂。碳基生物尸体改造，行动轨迹单一，缓解僵硬，甚至不如300年前的丧尸电影有创意。等被掏空了心窝子，我看你还能不能嘴硬？给我杀！检测到敌对目标，威胁等级极低，垃圾，请求清除指令。准许，记得留下活口，我还要问路。指令确认，弹种切换，平油动能穿甲弹。开火！太极合金纳米镀层，这手感比修仙界那些所谓的玄铁舒服多了。识别对象灵长类碳基生物，检测灵活波动匹配度100%，穿越者特征吻合。指令，请录入生物掌纹以解除修仙者隔离屏障。这就是非招！我的天，这就是他们口中的非招！系统自检完成，载具型号CN-09，祝融级行星内两栖空天母舰，舰体状态严重受损，完整度47%。两栖航空母舰还是祝融级，那群土包子竟然管这叫非洲，这简直是对工业结晶的侮辱！这才是属于男人的浪漫！去他妈的御剑飞行！老子要开着这玩意儿去轰开那帮老怪物的洞府大门！能源核心严重缺失，内用电池组剩余电量0.1%，无法启动引擎，仅维持最低维生系统。没电啊！就算是神器，没电也就是个大号铁棺材。修复引导任务已生成。第一步，重启反应堆。需求：高纯度聚变材料或修仙界同级高能替代品。扫描范围：方圆千里。搜索结果：至阳神石持有者黑风寨，位置天坑东南方300米。黑风寨，土匪，很好，正好铁柱的弹药也需要补充。看来这一次不仅是一次寻宝，还是一次黑吃黑的教科书式教学。哟，这位面生的小哥不像是个狠角儿，倒像是个读书人。想喝点什么？这是咱们黑风寨特酿的断魂沙。我不喝酒，我吃瓜。这瓜保熟吗？赤阳神石。小哥口气不小，那是大当家的命根子，更是他冲击金丹的倚仗。具体点儿。3天后，大当家那傻儿子娶亲，为了显摆底蕴，他会把神石请出来镇场子。那时候守卫都在喝喜酒，反而是防守最松懈的时候。娶亲很好，喜事变丧事，这一向是反派的保留节目。地图，这可是要命的买卖，出了这个门，老娘可不认账。小白脸儿跟老板娘聊得挺嗨呀，把身上值钱的都交出来，爷爷留你一条裤衩子。别废话，看他那细皮嫩肉的样子，刚肥羊入圈吧。我只想安静的买个燃料，为什么总有垃圾需要清理？死到临头还……正好，省得我找木桩做性能测试。环境扫描完成，目标建筑地热宝库防御阵法火源流转阵，破解难度高。地热供能思路不错，可惜频率太单一，就像是在用同一个音符弹奏一首曲子，只要找到共振点，就能让你走调。正在写入频率干扰代码，给你们的阵法来一首如果不听就会死的
重金属摇滚，次声波共振，启动。就是现在！宝贝儿，我来了！能量读数爆表，这哪里是修仙材料，分明就是一块不稳定的反应堆燃料棒。黑风寨主手技，玉洁金丹，垂杨造炼，必爆体而亡。唯有寻到极阴之地的天晶石，以阴阳对冲。解析成功，金丹期突破理论原理，能量对冲平衡法，缺失材料天晶石，系统建议纳入修仙补完计划目标列表。原来所谓的结丹，本质上就是正负电子对撞产生的高能湮灭反应。如果我能控制这个过程，那个不知死活的手背，竟敢动老子的命根子！反应也快，可惜快递已经签收了。里面的鼠辈听着，现在出来跪下磕头，老子还能留你全尸，否则等阵法一破，定叫你求生不得。留全尸，抱歉，我只喜欢火葬。铁柱，放烟花。不好了，粮仓炸了，军火库也着了，大当家，火势压不住了！调虎离山，一半人跟我去救火，剩下的人守住这里，别让这耗子跑了。超载模式启动，推进器预热完毕，目标正上方。再见。毁我基业还想跑？给我死下来！户籍大圆满就这速度，老头，你该保有你的飞剑了，赏你的，不用谢。我的飞剑灵力怎么中断了？铁柱，接应。撤。起床了，各位。备用能源已接入，系统自检完成。女娲智能中枢启动，指挥官请下达指令。指挥官，祝融损管报告已生成，主反应堆输出功率仅为5%，装甲层严重剥离，武器系统离线率90%。别告诉我坏消息，告诉我怎么修。修复主引擎和能量传导回路需要高能零钛晶体，检测到西北方300里处有极高程度的反应源。玄阴矿洞，玄阴宗的地盘。据数据库分析，该晶体与修仙界所称的天晶石吻合度99.9%，不仅能修船，还是我突破金丹的必需品。看来这趟快递我不取也得取了。检测到大量低级法宝垃圾，建议回收利用。垃圾？不，在工程师眼里，这叫原材料。女娲，计算弹道模型，我们要给这艘船装点牙齿。符文散热，电磁加速，修仙和科技的杂交品种，这才叫艺术。警告！侦测到大规模灵力波动，识别到玄阴宗巡逻舰队，数量30辆灵力飞舟，距离接触还有60秒。敌众我寡，建议跑路。好，我的字典里只有歼灭。这就是引发异象的妖物，一堆废铁也敢盘踞在老夫的矿脉之侧。师尊，这种连灵气都没有的破烂，无需您出手，弟子带人下去把它拆了，给您炼丹炉当柴烧。去吧，动作快点，别耽误了采矿。目标已进入火控射程，火控雷达锁定完毕。既然客人这么热情，那就回个礼。女娲，给他们上一课，课题叫动能等于1/2质量，
乘以速度的平方，开火。什么？没有灵力波动，没有施法前摇，这是什么妖法？别停，点名开始。为我战周，鼠辈安敢欺我？给老夫碎尸万段！金丹一击，正好测试一下我不惜血本改装的乌龟壳硬不硬。警告：护盾能量过载，预计无法承受本次撞击，建议立刻启动侧向推进器进行战术规避。回避？老子花了这么多灵石才修好的眼球，是为了用来逃跑的吗？我们是去抢劫的，哪有让道的道理？女娲，主反重力眼球，全功力输出。想跑？晚了，给老夫镇压！给老子冲！这怎么可能？我的本命法宝，那到底是什么怪物？怪物？不，这是工业奇迹。撞击威胁解除，主引擎运作正常，目标玄阴矿洞，预计到达时间30秒。喂，石英，下面的人听着，这里是李凡号，哦不对，是祝融号友好访问。现在的规则很简单，把所有的天晶石交出来，放在广场上。如果不交，我就关掉重力引擎，让这几百吨的铁坨子直接砸下去，大家一拍两散，谁也别活。哦，不肯就范。我只问到3，要么开门交货，要么帮你们装修一下山门。3。住手！公子，这可是我宗1000年基业。现在的基业，下一秒可能就是1季。我的耐心很贵，老头儿。你要天晶石，好，老夫给你。但天晶石被封印在禁地寒潭，能量狂暴，无人能进。有种你就自己去取，不仅送快递，还包邮到家。谢了。环境警告：温度零下180度，辐射值极高，光谱分析，典型切伦科夫辐射特征。那就是你们供奉了1000年的圣王。符文阵法5缺，用水减速剂。这群修仙者竟然把这东西当成图腾锁起来了。物品解析完成，目标名称天晶石，真实身份 TX-03型微型可移动式核聚变反应堆，先驱者一物，核心状态燃料丰度90%，稳定，能级评估足以支撑金丹级生命跃迁。定高能聚变。原来如此，这就是我结丹的路子。这个近乎无限的能源，加上我铸金纳米战甲，什么狗屁金丹都得死。高能警报，目标 TX-03微型聚变反应堆状态不稳定。警告，入主当前肉体强度无法承载核心高热，推演结果死亡率99.99%。见着数据不会发光，建议放弃能力，寻找替代能力，强行置换心脏。数据自人，人是活的，在这个修仙世界，我要教给天道的只有一件事：查询中未收录该教学内容。
那就是真理只在射程之内。女娲，启动辅助手术程序。指令确认。手术方案：胸腔机体置换，麻醉剂准备。不需要麻醉，痛觉会让我更清醒的记住这一口。动手。能源核心接入成功，冷却系统稳定，输入功率无限，当前境界平定。第3代核动力战术机甲，实力最佳金丹。无限能源的感觉。恭喜舰长，进化完成。此时距离苏红一预计死亡时间还有1个小时58分。赵长老，让你久等了。你的火化炉，我已经预热好了。秋天，这个降维打击。李凡勾结魔道，残害同门，苏红衣包庇魔头，按律当斩。师姐可是执法堂首席啊，赵长老这是要疯？你想死吗？那是金丹期的威压。贱婢，那小畜生在哪儿？叫他出来！嘿，对付你这种老废物，他还嫌脏了手。我这就送你归西，看他出不出来。李凡，这下人情欠大了。什么东西？怎么回事？骗他了吗？抱歉啊，回去换了一下衣服，耽误了点时间。李凡，那个练气期的废物，你怎么可能拥有这种力量？老头儿，听说你是金丹期，好巧，老子也是。装神弄鬼，老夫这就灭了你这黄毛小儿！好啊，别急，你的火化炉温度刚好。混元钟，给我挡住！太轻了，太慢了。这不可能！你的灵力为何无穷无尽？灵力，我的妈！这叫可控核聚变。这颗心脏每秒释放的能量，够你修炼100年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一起死吧！你丹，自爆，听见心口。这辈子，说着说着。掌门既然来了，
那我们就谈谈赔偿问题吧。那个李大师，这是本门所有的库存清单，您过目。全是垃圾，灵草、丹药。我要这些草根树皮干什么？我要这些：庚金之胶、万年寒铁、星陨石，有多少要多少，少一块我就拆一座大殿。这都是炼制正派法宝的材料啊！怎么，你有意见？没意见，全给您，马上打包。师姐，这种破地方没前途的。你想说什么？跟我走，带你去看看真正的星辰大海，而不是在这个小池塘里玩泥巴。好啊，反正我也被你连累成了魔女，不跟你走，怕是活不过明天。舰长，数据显示你已完全碾压对手，为何情绪低落？太慢了，搭一个金丹旗，居然用了整整3分钟。掌心炮射程只有500米，必须尽是肉搏。如果对方是元婴旗，放风只能耗死我，而且那一发导弹花了5000灵石，这哪是打仗啊，这是烧钱。我有严重的火力不足恐惧症。建议开发高机动性、可远程操控的附属攻击终端，也就是浮游炮阵列。任务触发，检测到高危武器信号，坐标西方800米，万箭种，目标获取高灵性金属载体。万箭种，那是修仙者埋葬飞剑的地方。修仙者玩飞剑，我玩浮游炮，也就是 Inferno。这很科学，也很合理。女娲，启动引擎，去进货。今日，我便拔出这把紫青圣剑，正道金丹。剑子威武，神剑认主，天佑我剑宗！啊，怎么天黑了？把你们最好的人交出来，否则我就要把这里夷为平地了。此剑名为双龙，乃千年寒铁所铸，唯有剑心通明者，方可。何人敢闯我剑宗禁地？材质扫描开启，左侧骨片成分高强度钛合金，右侧断剑成分记忆金属。铁柱，左边那把，右边那堆，还有插在石头里的，都给我打包。指令收到。这家伙是来收破烂的。狂妄之徒，竟敢无视本首席，入了伪装剑气！又是这种低效的能量运用方式，分散、浪费、花里胡哨。既然你们不懂珍惜材料，那我就替你们回收利用，以此来兑现工业文明。含碳量太高，韧性不足，只能做个炮弹。住手！那是紫金神剑呐！这高密度无合金封装箱，给我！这是传说中失传千年的6道轮回剑，这是原本就是半成品了。浮游飞翔炮，赚大了啊！系统接入成功，武器型号6连装高能粒子浮游炮，状况在线，全部采纳流盘。大胆狂徒，窃取人兵，你老夫死！
老夫显灵，万剑大阵之下，化神期也得隐恨，他什么党？人兵？不，这是科学的结晶。Target locked。这是什么剑气？为何没有灵力波动？全方位射击模式。奈何我人为魔兽，不用念诀，不用念咒，甚至不用手，这到底是什么御剑术？没见过，这叫万剑归宗，不离门。你那脑部负荷过载的原因，不用靠多线程微操，计算量过大。另外，人类的脑算力不足。性价很高，显卡用上了，被脑子超频。警报：宿主脑域温度增高达42度，脑神经元受损率15%。怎么会这样？明明赢了。赢是赢了，但脑子差点烧糊了。宿主，你的碳基大脑虽然经过强化，但依然是凡人范畴。浮油炮的弹道计算，每秒需要处理3亿次数据。现在的你，就像是试图用算法去运行3A 大作，下次若强行开启全弹发射，结果只有一个：脑死亡。性价高了，软件跟不上。这就好比给猴子发了一把加特林，只会扣扳机，却不会瞄准。我不甘心。那就修炼。按照古籍记载，结成金丹后便是元婴，元婴气修时精神力暴涨，神识化形，自然能驾驭神器。元婴？所谓的元婴，本质上不就是一个外挂式的辅助计算核心吗？或者说是云端意识上传。检索数据库匹配成功，在极北之地的制械仪器古称千机门，曾有先驱者进行人造元婴实验，也就是生物脑机接口芯片。就是它了。与其苦修几百年去赌那个虚无缥缈的元婴，不如直接往脑子里插个芯片，来得快。极北禁地，那里全是失控的傀儡，我陪你去。不行，这次是脑力活，拼的是算力，不是蛮力。你去了，我会分心，帮我守好助人号。这是我们的家底，别让人偷了。好，你说回不来，我就炸了这船，给你赔。放心，我还没活够呢。刚出门就有狗跟着，正好拿你们试试吸血的防火墙。异端死。脑袋正好。那是何物？机关兽。自动射击模式，轻易垃圾。
人脑与机器的强行嫁接，300年前的先驱者，后味真重。警告：生化变异体，威胁等级，主机巅峰，弱点：背部脊柱控制中枢。师傅，炸坏了你们的芯片，这趟白跑。那就来一场外科手术吧。这就是你们所谓的长生，把人变成废物。真理掌控在理性者手中，而你们只是失败的残渣。计算力，就算让我看看是你的算量，还是我的脑子快。目标确认，独立运势辅助运算单元，代号元音，构成生物量子脑，状态深度休眠，兼容性完美匹配。简直太美了！这不是血肉的累赘，这是纯粹算力的结晶。舰长，这只是一个处理器。不，我的外挂！修仙者闭关100年，苦修神识，只为了让灵魂出窍。而我只需要把它插进脑子里，我就能拥有双核，甚至多核处理能力。什么浮游炮，什么弹道计算，以后通通交给副脑。警告：物理植入与神经同步过程极其凶险，预计耗时15分钟，期间宿主将失去对身体的所有控制权，处于植物人状态。此处环境并不安全。这门连核弹都炸不开，怕什么？不会险中求，开始同步。同步开始。数据流太庞大了。警报！检测到外部强行破拆，攻击强度，静待后期。快点儿，再快一点儿！警告：外部防御屏障耐准度归0，宿主意识处于深层的协议握手阶段，无法强制唤醒。这就是传闻中的人造元婴。此等逆天改命的神物，也是你这种旁门左道的蝼蚁配拥有的。死！底层协议，保护创造者。小虫小姐，我造的废铁。既然你不行，那就永远别醒了。老夫这就震碎你的神魂，下辈子别碰见。同步完成，生物量子脑上线，双核驱动模式 ，Alive！
警告：遭受致命威胁，联合批斗模式激活，生物量子脑算力100%，危险评估暂不言应。弱点分析：领域护盾频率不低，模糊间隙0.001秒。你对算命一无所知，给老夫死！手，怎么可能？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波峰与波谷，你的护盾在1/1000秒内存在极小的能量低谷，在我的运算里，你全是破绽。妄想儿，受死！我的飞剑，你这是什么妖术？妖术，修仙者管这叫神识，而我管这叫全景数据链。我就不信你这破铁疙瘩能挡住老夫的神魂震煞。不错，45秒，速度每秒300米。计算结果显示，下一秒你不效果死因早会传入什么？在真理的特征之内，众生平等。为我肉身，老夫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想跑，能量体也是物质。放开我！我是天道盟长老，你要敢动我神魂，盟主定会追杀你到天涯海角。天道盟总部，正是，我也在找你们，省得我还要去查地图。你要干什么？送魂术，那是魔道禁术，你会遭天谴的。这个魂太低级了，在我的家乡，这叫硬盘格式化，顺便做个数据恢复。住手！正在暴力破解神魂防火墙，获取记忆碎片。天道盟高层名单：获取功法黑魂炼煞诀，获取隐秘坐标无尽海深处，触发隐藏任务，寻找终极武器无尽海混乱时空。任务物品：一张神秘符箓，无视防御，无视法则。平推忘了，归于画卷。这描述难道是二向箔降维打击游戏？杀了我，给我个痛快！如你所愿。吸收高能聚合体，对充能100%，过载模式预备。这一张，它得有点贵。指挥官，检测到极高价值的情报，是否制定前往无尽海的航线？当然要去，但在那之前，先把战场打扫干净，哪怕是一根螺丝钉也不能留给这群土著。我要把铁柱雄鸡城能够适应降维战争的形态。指令确认，正在回收物资。哇，神奇老怪嘛，洗干净脖子等着，我的射程很快就会覆盖你们。量子脑辅助组装开启，动作同步率300%，铁柱3.0骨架强化完成。把那边的纳米聚合胶递给我。你现在连呼吸的频率都和机器一样了。有时候我在想，以后我是该叫你李凡，还是叫你人形法宝？干嘛？怕我变成机器人，把我们的过往删除了？删了最好，省得看见你这副冷冰冰的样子心烦。放心，我的量子脑有最高权限的加密区分。关于你的数据，我有异地容在备份，永不丢失。油嘴滑舌，谁稀罕你的备份？打断一下二位的矿物种交流。舰长已抵达坐标海域，前方检测到极不稳定的引力波峰值，物理规则正在崩塌。
警告：空间曲率异常，侦测到维度断层。这就是传说中的禁地。常规护盾无法防御空间切割，建议立即掉头。掉头？物理学里没有撤退这个词。不是乱空域，这是三维空间向高维卷曲的断层。哼，既然是空间波动，那就是波，日波就有频率。女娲，相位护盾开启，把驾驶权交给我。左舵30，下潜15度。看见了吗？这就是宙斯的美感。再快一点，只要算力跟上，死神也追不上我。好了，信为我，真正的二向箔。这种令人窒息的规则压迫感，错不了。果然是这玩意儿，哪怕是残次品，也是宇宙级的降维武器。这群修仙土博，居然把它当成什么神级符箓，简直是暴力轻误。本肉必须用引力磁场完美包裹，都同意的，大家就一起变瓦片。那是我的，滚开！别挡着老子捡垃圾！警告！检测到电炸波定场风筝即将失衡。该死的畜生！一向震碎二向箔的平衡立场啊！方圆万里不会变成一张画。你找死！用二向箔杀你太浪费了，我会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工业化屠宰。嗓门大就有理，量子脑的好评，声波逆向对冲，逻辑锁死。物品二向箔残物品描述给修仙界一点小小的物理震撼，状态风刀美丽。魔头交出一宝，留你全尸。杀我们长老，今日便让你神魂俱灭。想要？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装神弄鬼，不过是一张破符箓。哇，这是一幅画，一幅能把你们全都画进去的画。动手，杀了他！给你们看一眼真理。我的手怎么扁了？救我！啊！什么鬼东西？跑！快跑！一群叶公好龙的废物。主线任务更新，肉体苦弱，目标寻找化神期机缘，坐标指向机械神教地下实验室。肉体凡胎终不极限，下一个机械飞升。警告，舰长，你的生物肉体已达到崩溃临界点，双核驱动严重超载，核能心脏虽然强劲，但凡人的脏器正在急速衰竭，你的神经系统正在被量子脑高温酸毁。算力太强，硬件太弱，这就是代价。就像把法拉利引擎装在拖拉机上，攒价是迟早的事。血肉骨弱，机械飞升。既然修仙者的化神机是重塑肉身，
那我就把自己彻底改造成神。坐标确认，大陆地底1万米，先驱者遗迹，机械神教总坛。发现遗物，泰坦级，全向柔赛博一体，材料生死金合金，特征反重力飞行，光速神经传导，无限算力承载。太美了，这才是完美的进化。有了它，别说是化神期，就算是炼虚期，我也能一拳轰爆。手术风险极大，需要切除宿主59%的生物组织，只保留大。一旦失败，脑死亡。高能警告，检测到化神期能量反应急速逼近，标偏到盟主，预计接地时间10分钟。来的很快，女娲，启动手术程序。我要在他们破门之前完成进化，切除肉体。现在！警告。手术将持续30分钟，期间宿主将失去所有生理机能与防护能力。确认执行。铁柱，死也要给我守住这扇门。指令确认。铁柱，明白。混拳是神经效射技能，一端，今日便是你的死。警告！物理攻击无效，遭受法专家制裁。蝼蚁之计，也敢逆天！生物体剥离完成，正在进行神经接驳，进度10%。在哪儿？让过去，除非我碎成渣子。将活人炼成傀儡，此等邪术，令人作呕。盟主，这妖孽正在夺舍，杀了他！嘿！你知道致命威胁，导线崩溃，启动进程协议。雕虫小技，还是得老夫亲自动手。你神经接驳进度80%，85%警告。条件对接接触时间0.5秒。来不及了，太慢了！女娲，强行激活，我没有什么排异反应了。警告：强行激活会导致痛觉、神经错乱，且部分战术模块组。叫你激活！你呀，不再受制于肌肉纤维锻炼极限，不再有乳酸堆积。昨天至于液压泵的上限，精度控制在微米次。这是什么怪物？傀儡成精了！捏碎了盟主的一击。我是不简单。瞬移。不，单纯是傀儡。神师根本捕捉不到。孽障，坏我大事，还敢行凶！天地法相，镇压！
在真理面前，神也流血。第一个化身期要来，收集开始。去死吧！原来只是个半成品。天地蛟龙，不得不承认，你这具傀儡之身确实强悍，但在法则面前，物质皆为虚妄。结束了，一关。警告：晶体受损30%，台100已结束，当前融合度99%。提示：距离完美融合，需提高条顿的外部能量刺激。谢谢你的充电。启动。死！能量通融合度100%，极限飞升完成。无耻小儿，你毁我基业，坏我道心！今日老夫便燃烧这千年寿元，要拉你这怪物陪葬！法天象地，掌中佛国，给我死！体积大，受弹面积就大。这种低效的能量运用方式太占地方，还是把你变平一点比较好说呢。我不相信我的法相，这是什么妖法？妖法，这是规律。你不能杀我！我是化神期，我是这片天地的。这位生物永远无法理解高维的仁慈，下辈子多读点书。不，垃圾分类，不可回收。女娲，通知全图，天道盟除名。指令确认，全频段广播已发送，威胁已清理。主线任务：机械飞升已完成，检测到宿主战力突破位面限制，正在尝试连接上界通道。重物连接失败，错误代码404，路径丢失。路径丢失，什么意思？难道这所谓的上界根本不存在？完工，全部完工，连地面都不许增加。到期了，还是动了？没有任务，没有岛，甚至连成就技能都灰了。破碎虚空，白日飞升，所有的记载都指向一个结果：前往上界。哼，所谓的破碎虚空，在物理学上就是通过高能级打击制造虫洞，进行空间跳跃。所谓的上界，无非是更高维度的空间坐标。但问题是，坐标呢？参数呢？没有数据支撑，乱跳跃只会迷失在空间乱流里，变成太空垃圾。主人，检测到高纯度能源，是否打包？打包。既然没地图，那就把邮箱夹满。这就是你的法宝内部，比天道盟的大殿还要壮观。这叫工业设计的美感。现在天道盟灭了，云野变成了这副最强的模样，我们是不是该离开这个世界，去那个上界了？我想走，但导航系统坏了，而且这个世界有点不对劲。劲爆！数据建模完成。舰长，通过对存储灵气流动的印象追踪，我发现了一个恐怖的结论。投射出来。这是？怎么像是一个笼子？这不是自然天体，这是一个巨大的人造封闭生态圈，或者用生物学术语来说，培养皿。我们不是在一个星球上，我们在一个被圈养的实验室里。所谓的灵气是营养液，所谓的修仙者是实验体，而所谓的飞升，就是实验体成熟后达到标准，被收割或者筛选出去的过程。那我们算什么？家畜吗？
难怪系统在杀了盟主后就宕机了。系统本身就是这个实验场的一把钥匙，或者说是一个引导程序。它引导我破坏实验平衡。现在他不敢再直言了，因为他怕。警告：检测到微合体扫描来了。终于被发现了吗？管理员。警告：最高级别威胁，全球敌对目标锁定，数量103000，等级金丹级以上占比40%，检测到化人时高能反应6万。原来如此，我是病毒，你是免疫系统。既然这个世界不容我，那我就打穿这个世界。女娲解灭魔阵。让你们的神出来见我！动不了，空间禁锢，想困着我？警告：集体天空受损30%，动力炉过载，无法振作。记住，启动备用方案。明白。自爆程序已预热，为了科学。艺术就是爆炸。就是现在！警告：反应堆冷却系统受损，累计温度3000。别烦，你怎么？别哭，眼泪会让电路生锈，不好修。我们还能吃？这是祝融好的最高权限密钥。给我，那你呢？这艘船开启风雪迷彩，足够你在乱世活下去。别跟着我，我现在是公敌，自带仇恨光环。我们要死一起死！修仙是为了长生，而我修的是真理。真理往往是孤独的。林凡，这就是培养皿的玻璃壁吗？真硬啊！成分分析，维度空间折叠，物理风性无效或者需求，特定的频率控制时针不一样。你，看来管理员把门焊死了。推得真紧。青虫。清除病毒，执行方案：天雷神法，物理毁灭。一段斗却神经，我们的握在，这就是抹杀。我如果默认这抹杀，为什么不用刚才的空间法则直接碾压？为什么要费力气振奋雷电？雷电的本质是电子流，是高能粒子数，是纯粹的能量。第二轮灭世。我在一个封闭的培养皿里，这个玻璃墙是高维空间的折射壁，让我穿过去，靠动能撞击是不可能的。除非我也变成波，就像电子穿过缆一样，进行能量碎穿。原来如此，所谓的飞升光线根本不是考验，是将宏观的物质本体在高能粒子的轰击下强制坍缩成概率云的状态。飞升不是飞上去，而是改变存在的物理形式。但我现在的能量不够，我需要一个引线，一个能引发炼神反应，将这股庞大能量瞬间引爆的媒线。
结束了。不，才刚刚开始。既然是能量，那就来做个聚变反应的演习吧。来吧，让我变成火！普通人造了一批是火造，但在物理学里，这就是高能粒子对原子核的饱和攻击，能让约束全开，给我锁住！和原子聚变启动。目标反应消失，物理清除完成，请注意查查。谁说我死了？谁？出来！我死，不我在。这是什么鬼东西啊！元神出窍！弄鬼，灭了他！我是波，是概率云。你们的法则再强，能杀死一个薛定谔的幽灵吗？不可能，这世间万物皆有实体。那就给你们上一课。观测，探索。你到底是什么？现在的我，既在这里，又不在这里。看到了，这就是高维的漏洞，我能穿过去。哼，但去新世界之前，得先把家里的垃圾扫干净。快跑！这不是修仙者，这是怪物，必须上报上级。好，在量子力学的领域里，只要我观测到了，你就已经在我的射程之内。距离只是低维生物的错觉。量子风暴。这是什么雨？我的灵力挡不住。身体赢了。降维收割，清理反壁。奇怪，杀了6个化身，我竟然没有任何情绪波动，失去肉体激素的调节，我的理智正在无限压制情感。我现在越来越像一个 AI， 或者说神。让我看看笼子外面的世界。果然，修仙界不是唯一的，这漫天的旗袍全都是高级文明的培养皿。既然门开了，那就走吧，彻底飞升，去看看所谓的管理员到底是谁。这是显力波，频率解析，坐标稳定，是苏红衣在呼唤我。量子态无法永恒维持，现在穿过去，我将重塑高维躯体，永生不死。但维度屏障会让我再也无法干涉低维世界，苏红衣必死无疑。如果留下来，3分钟后能量耗尽，我将彻底消散，魂飞魄散。选真理，还是选人性？林凡，你还没死。为什么摸不到？别费劲了，从生物学角度讲，李凡已经死了，碳基肉体在刚才的巨变中灰飞烟灭。但从信息角度讲，我永生了。我现在是一段拥有自我意识的独立波函数。你要走了，对吗？墙那边才是真正的世界，我要去看看，把我们关在这个笼子里的管理员到底长什么样。还能回来吗？降维容易，升维难。我现在是高维生命，如果强行挤回这个低维世界，这方天地的物理规则会像玻璃一样崩塌。我不确定，但我会一直在。可我连碰都碰不到你。谁说碰不到？调节局部磁场频率，
开启静电模式，输出功率0.01%。是热的。这是我最后送你的礼物。这是祝融号母舰的最高权限密码，以及女娲推演出的未来500年世界大事。有了这个，没人能欺负你，不管是残存的宗门还是妖兽，你都能碾压。你是这个世界的女王。李凡，时间到了，再见我的修仙剑，再见。果然，这不是宇宙，这是影之城。每一个地方都是一个独立文明收割培养皿。列号 CN09号实验体检测到异常波动，恭喜你成功率。原来如此，300年前的人类殖民舰队遭遇了高位猎杀，为了保护火种，他们创造了修仙技，灵气是催化剂，天道是防火墙，负责抹杀那些长歪了的、不可控的失败品。飞升者就是唯一的合格产品，是用来当兵器的超级战士。而我是唯一的变数。如果我就这么走了，清洗者迟早会发现这个异常的高能反应源。虽然是个实验室，但那是我的家。罢了，就当是给老家装个防盗门。量子隐身图层展开。同学们，把课本翻到量子力学与引气入体第3章。记住，灵气本质上不是什么天地恩赐，而是一种高能基本粒子。我们要像科学祖师李凡那样，用公式去解构天道，用数学去计算长生。老师，祖师爷当年真的用1根手指就戳破了天道盟吗？根据史料记载，那是降维打击。那祖师爷到底去哪儿了？飞升之后还有世界吗？他呀，他不在天上，他在真理之中，他无处不在。修仙的终点是成为神，受到规则的束缚，而科学的终点是未知，打破规则。我是李凡，我是观察者，我是量子幽灵，我的旅程才刚刚开始。